但是，大长老爷请慎行。若是逼迫太甚，同是操戈。让那外海的异类钻了空子，兴公难辞其咎。这些混账伪君子，整天只知道把道义挂在嘴上，若是有心天下，倒是出外海去，杀几只化形大妖回来，给大家伙开开眼呐！就会在这说大话。我看你这万法门，怕是吹法罗的法吧？啊！王胡子，吾必杀汝！